特别声明：本文由新奇文化团队原创文章，全网推送，禁止转载抄袭。如有发现，必将严肃处理。谢谢。新奇军事文化团队第23367。众所周知，二战过后的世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其中美国作为战后最大的赢家，一跃成为了世界数一数二的军事强国。尤其是随着苏联解体以后，美国更是夸大其词，抵挡起了世界霸主。无论是军事力量还是经济，当属世界第一。顶峰时刻，军事基地遍布全球，人数高达上百万。从作战经验来看，美国更是有着丰富的经验。要知道，二战结束以后，美国经历了朝鲜战争、越南战争、伊拉克战争、利比亚战争、叙利亚战争等等考验，从武器上更是无人能及，拥有上万架战机、最先进最大战略核潜艇以及11艘核动力航母。截止到目前，美国世界第一的位置在未来20年的时间无人可撼动。那么以现在美国的综合国力，有没有哪个国家可以和美国抗衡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美智库给出了答案。美专家分析，目前世界上能够有机会打败美国的也只有俄罗斯军队了。美智库给出的答案令人不可思议。众所周知，苏联解体以后，俄罗斯继承了苏联的衣钵，更是有着规模宏大的核武器库，与美国的恩怨一直持续到现在。曾经一度崩溃的俄罗斯经济，在普京的带领下迅速恢复军事力量，跻身世界第二，战斗力不容小觑。战斗民族的强悍确实令人不敢恭维。从叙利亚战争中美俄之间的博弈，但一直都是俄罗斯更胜一筹。美国虽然与俄罗斯有着解不开的矛盾，但是从来不敢对俄罗斯发动战争。就光说俄罗斯的核武器库，如果两国之间爆发战争的话，俄军的核武器足够打遍全美。虽然美国的军事力量大于俄罗斯，航母更是俄罗斯的10倍以上，但俄罗斯就是拥有数以万计的导弹，世界上最先进的 S-400 防空导弹，强大的核武器库以及战略核潜艇，足够弥补其他的短板，足够搅翻这个美国。读者们，你们觉得呢？